公务员真的很可怜，因为他这一波总共申请了125万件，那我看资料，他大概只增加了200个人手。那这200人手，他也不是只有只做这件事情，他有原本的业务，所以大家除除看就知道了嘛，125万除以200，一个人大概要负担5000件。那以前我在公部门做过事情啊，我可以想象那个画面，每一个人的桌上都大概都会堆着这么多的公文，一箱一箱一箱，他日以继夜，可能都没有办法把它核销完。那我觉得这个当然公务员是真的是非常可怜。那这个其实我觉得我们要看这个往好处想啦，就是韩国瑜带动这个良性的循环。韩国瑜重视农特产品，那我们的政府农委会忽然就火起来了。我一个朋友他太太就是农委会负责农产外销的，他说现在连假还在加班。那这个忽然韩国瑜重视观光，我们的观光局又想出很多办法。可是我觉得公务人员要重视的是士气。公务员是这样哦，你叫我多做事我没关系，你要我加班也没关系，但是你要让我觉得我做这个事情是有意义的。如果忽然间你重视农特产品，那大家都来帮助我，我觉得很有成就感，我愿意加班。可是如果我做这个事情是让我觉得长官怎么会这样，将帅无能，累死三军这一类的话，我就会做得很不心甘情愿。其实我觉得他们过去其实也有过补助嘛，在韩国也没有当市长之前也是补助。那我觉得蔡英文政府是因为看到韩国瑜就任这2个月以来，真的高雄市多了很多观光客。他为了要去平衡，让大家说啊，这个其实不是韩国瑜自己的功劳啊，其实我们才是出了最大力气。台湾人突然非常喜欢出门旅游了啊，对，所以他其实是为了要去消减韩国瑜所带来的这个热潮嘛。那其实高雄有没有真的变成了很多人？其实有一个数字，不要说是观光客 ，ATM 的取款。过年这一个礼拜，高雄也创高雄是创新高，是全台湾 ATM 取款最高。谁会去 ATM 取款？都是游客。所以我觉得蔡英文政府不要一再要去打压韩国瑜他所创造出来的这样的一个荣景，我觉得他要改变他的一些策略。韩国瑜为什么会立于不败之地？这是我们第一个问号。第二个问号，新加坡、马来西亚不见得都是国民党的这个蓝营的，还有华侨，将来到美国也可以看。问题，他讲话做事是合乎我们中国传统的价值观念，就是说我要做我就拼到底，我很努力的做，讲真话讲人话，不搞这个。他就跟什么，我们请一个商品要推销，会请个大明星或者很漂亮的来做这个代言。韩国瑜头上顶的是这个价值观念的，你知道吗？我不相信南洋有这么多国民党的同这个在认同的，他认同这个他的价值，他做人做事跟他的反应。所以这边要跟老百姓讲，陈吉仲搞这个东西啊很无聊。什么叫通路？什么叫订单？不一样的啊。通路就是你 7-Eleven 全家便利商店，这个都叫通路。但你进去呢，你会看所有百货公司畅销的东西一定摆在门口，卖不出去的就藏在柜子后面，等到七月一到你下一季就踢掉了。所以我讲陈吉仲，你这个农发会什么会，你去打了第一炮，后面还要再做宣传促销各种手段。韩国瑜跑到三山拿了一个萝卜弄白玉苦瓜，声名吵起来了。以前我也不知道苦瓜还有白玉苦瓜。问题就是说，你这个韩流的气势是白玉萝卜，人家知道啊，台湾水果好，对不对？要有专区，农发会自己也知道有专区啊。我们现在到那个大百货公司看，那日本货的水果就卖的比我们贵很多啊，对不对？品牌要出来，所以农发会没做到的事情是什么？你第一次参加了通路，品质做好了没有？宣传做好了没有？后续的活动做好了没有？所以韩国瑜将来也还有一件事情要做。你今天订单拿到了，你还是高雄市政府还要盯着后续的产品的品质，品质好，你这个通路打出口碑了，人家一到几月啊，我要晓得买台湾芭乐，到了几月我要晓得买台湾枣子，到了夏天我知道要买台湾芒果，所以这个东西是一个持续性的。韩国瑜的优点是什么？拿着他这个政治的声量打响了第一炮，对不对？那后面高雄市政府继续要做的就是陈吉仲那个没有做好的事情，那没有后续的宣传，没有后续的推销，没有后续的品管，才能维持不坠嘛。你现在看所有百货公司里面好东西，它一定放了
富盈台的旁边，你顺手都会去抓个口香糖嘛。所以这个问题，通路、订单跟行销是要一以贯之的。所以今天陈吉仲出来讲这个话，没品、没格，典型的一个小人。大家你越看，人家越瞧不起你。所以韩国瑜才会那么生气。所以讲他还讲不是挨揍啊，是挨一个牙签的，而且还戳屁股。你要体会这个话的含义，说我遭到重击，他把你陈吉仲看高了。你看了半天，小牙签一根，前面还不敢戳，只在我屁股后面偷偷戳。这个味道，这韩国瑜讲话你注意听，他很多含义的。不过秀玲姐，我要强调一下，就是说民进党从去年九合一败选之后，所有政策调整的脚步是什么？就是说没有补贴不能解决的问题啊，如果可以的话我就再补贴一次。所以前一阵子包括机车这个防锁的系统 ABS 它要补贴，老农津贴现在民进党的委员也开始喊要补贴哦，然后还有包括这个经济搞不定，经济红利要补贴，对，是过多的税收我们要还税于民，我们要搞一个经济红利，那现在暖冬政策都要补贴。现在民进党的政策就是我能够花行政资源来去做行政买票，来做选举的买票，我尽量来去丢。但是这个暖冬的政策，其实本来台湾整个观光业者其实是可以自己营运，自己活得非常的好。今天为什么暖冬政策这一波钱用完之后，下一波还有钱要来，但是我们的业者却变成是受灾户。本来看起来好像是政府的德政，因为两岸的僵局而造成我现在很多旅馆都住不满，遍地哀嚎之外，本来是应该感受政府的德政，但是却因为政府的德政一下子来太多，然后就一下变成说我自己要先垫，现在变成卡住我。他的规定是自己要先垫啊，规定是业者要先垫，卡住现金的受灾户。本来他们应该感谢政府，但是回想过来，本来这些政策有一些政策本来就是政府营收，就是说他们靠自己营收，政府还可以收税，反而现在因为民进党的执政之后，两岸的僵局，然后观光业者一片萧条之外，我现在政府本来又要变成拿纳税人的钱来去补贴做暖冬的补贴，我说这个政府的思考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逻辑？现在拿国家的经费，拿人民的纳税的钱拿来做大补贴，这就是民进党接下来剩下十一个月他所能够做的事情。因为现在要救选情啊，赶快从加护病房救出来。那这个方式一定是因为整个政策的决定执行太匆促了，所以后续的配套没有办法做好，所以呢才会这么久了没有办法把业者该核销的钱还给人家，人家的现金周转可能搞不了。我不同意，不是你讲匆促，你就替他谢罪嘛？你看韩国瑜当选到现在也只有两个月，对，所以就是很短的时间，就要赶快应战啊！我认为是传统这个官僚体系在目前这个政府之下，这个是他们觉得非常合适的脚步，这个够了，这个够了。半年后才把货款给人家，哇，对啊，他能够难道不晓得能够快，最越快越好吗？但是他知道，但做不来，这就是他的正常值嘛。这样更加快的话，我保证你这个哈，如果是真的，我们这个整个报告如果是真的话，苏贞昌看着这个，他会生气吧？他当然生气，震怒。